这次杨柳台风东部首当其冲，民众在马路上都快要被吹走了，抱着头和风对抗，差一点被车撞。另外，工地鹰架被强风一吹，像是乱箭直冲地面，差点就要砸死人。就连餐厅的大门也被狂吹，壮汉死守在前，拼命拉门把，还有大楼的外墙降下了瓷砖雨，恐怖画面都吓坏人。 抽象阵风夹带豪雨猛砸，紫衣夫人撑伞完全发挥不了作用，直接开花，骨架全断，跟着被吹得东倒西歪，还差点被车撞。还有夫人也冒险走上街，快被吹走，抱头与风对抗，画面险象环生。风雨交加，猛灌市场，民众一度被吹着跑，赶紧躲进骑楼保住一命。现场雾茫茫一片，矮树不停，左右摇晃，快要连根拔起。还有去哪里？风好大，好可怕！工地衣架在半空转圈，接着被吹翻重砸，宛如乱箭直冲地面。好险旁边没人，就连中华路上的商家也降下瓷砖雨，外包裂开，砖头碎裂，噼里啪啦往地面砸，惊悚瞬间曝光，差点砸死人。 门外狂风暴雨，餐厅大门被吹得不停摇晃，两名壮汉肉身挡门，不止死命拉门把，还出动脚用力推，不让大门被吹开。就连洗手台也被吹翻，砰巨响往窗户猛砸，学生躲进教室内，实在好害怕。恐怖强风朝上玻璃，应声爆裂，碎裂喷溅满地。有妇人没注意，脚踩一下，瞬间见血，紧急送医。杨柳台风台东首当其冲，只盼别再有民众受伤。记者潘正贤、廖宇杰都是台东报道。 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